现在听到的呢，是来自于松任谷由实跟桑田佳佑在26年前合作的这首曲子，叫做《Kissing Christmas》。那对于日本的朋友来讲呢，听到这曲子已经非常的亲切，它就像是威武那个二重唱、混二重唱 George Michael 他们所唱的那个《Last Christmas》一样。那只要听到这曲子，他们就知道是耶诞节。他为什么今天要放呢？因为曲子里面讲说，因为不是耶诞节啊，就不一定是耶诞节才要放啊。那在《爱丽丝梦游仙境》里面讲到了，就是如果你是活着，就要天天庆祝，不管是生日还不是生日哦，你都要来庆祝。所以一年有364天值得庆祝，因为它不是生日，但是你还活着。那生日那天呢，更要大大的庆祝，因为你在这一天你来到了世界。那对于许许多多的这个年轻朋友来讲哦，圣诞节或许它不是这种团圆，然后合家这个在全家人聚在一起的日子，它更像是某一个意义程度上面的情人节。那以情人节为主题呢，哎，这个意思就很清楚了哦。那我们在这一天给最爱的人或是爱我们的人互相的祝福，那感谢他们在过去一年的扶持。那即使不是耶诞节，我们也要记得这份温暖，也要记得这份感动。这个就是桑田佳佑在曲子里面所要传达出来最基本的啊，他的最核心的这个意思哦。那每一年的耶诞节前后，对于整个这个日本的观光旅游来讲是非常特别的，到处的点灯仪式。但是从耶诞节过后，来到了这个他们所谓的新历春年，那紧接着是冬天最漫长的一段时间。那在对于台湾人的朋友来讲呢，是我们的这个过年。不过对于这个住在北方的这个日本人来说，这是隆冬啊，这是雪下的最后。也在这个时候呢，有许许多多可以旅行的方式。所以这个就是整个对于台湾的朋友来讲，虽然不是耶诞节，我们还是可以玩雪哦所以桑田佳佑的曲子呢，我相信大家到日本旅行上还是会听得见哦。欢迎大家来到飞碟联播网飞碟晚餐，我们在今天的飞碟晚餐呢，就来跟大家聊聊日本的旅行。那日本的旅行里面呢，尤其是在冬天的时候，越往北方走，越可以感受到苍白跟寒意。我所谓的苍白跟寒意呢，就跟大下雪有关。那我们在曲子里面所感到的这个浓浓的雪意呢，即现在哦，目前此时此刻，日本的东北延伸到北海道，真是这个最好的季节。那日本因为它非常的干燥，干燥原因是因为大陆气候哦。那即使呢，这些大陆冷气团越过了沃克茨克海，那或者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日本海，但是它夹带的水汽只能够停留在日本海的那一侧，从福井县，然后新系、秋田、山形，一直到青森，那这几个县呢，会因为面向日本海，它雪会下得非常非常的大，也下得非常非常的厚。在这个所有的这个旅行的这个景点里面呢，山形县包括了藏王温泉、御府、上山温泉、天童跟山寺，在这个季节，就是此时此刻，是最多旅客前往欣赏美景。那除了美景之外呢，还有许多可以让大家来了解的。那自从311的大地震然后海啸过后，那东北呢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这个整理重建，现在呢又重新面对世界。不过许许多多的人对到这样的地方去旅行到底安不安全，那如果大家在台北或在高雄台中的这种国际旅展，那你会看到日本的观光局真的是不遗余力的来推广当地的这个观光。从食衣住行，无论你是想要去滑雪或者是纯粹的度假，对民间工艺想要更进一步的了解，甚至于是造访历史的古迹，那其实在日本的东北可以说是应有尽有。那在现在这个季节又有另外一番风味那这些对于东北的影像对于我们对东北的所有的了解融合起来之后，会形成一种非常独特的旅行
行经验。那我们在今天呢，为大家呢来介绍这个旅行者，还有介绍了这本文字记录呢，非常的特别。日本东北极上秘境，到底东北可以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旅行感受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休息一下，听广告啦。春节送礼，燕窝礼盒最讨喜，来听听专家教我们怎么挑呢？挑燕窝啊，当然要选用汉方古法炖制的啊，滋养加汉方调理，养生加分，而且更要选没有任何添加物的，送礼顾面子，更顾里子。春节送礼首选华旗堂，满额加10元送元气双生饮礼盒，还可以抽汽车 iPhone 6S。 请洽全省百货专柜门市或上网搜寻华旗堂。大家好，我是陶小青。民歌是我生命里的一段重要历程，我们可以一起走过那个时代，好棒。民歌40巡回列车回到校园演唱会，4月23台南城大体育馆，5月7台大体育馆，购票请洽大市集交易网或电02-2754-6111。大大娱乐伏笔魔镜啊，魔镜，谁能帮我轻松大扫除？Dyson Fluffy 扫除好帮手。 Fluffy 是什么啊？ Fluffy 是 Dyson 最新除尘科技，大小碎屑通通吸干净。现在快拿扫把到灿坤 3C 换购 Dyson 最新 Ball Fluffy 吸尘器，就可现折2000元。到灿坤 3C 买 Dyson Fluffy。 当我们的孩子真正学会欣赏一首诗，他就能获得作文的5种方法，就能对人生与美感有10种体会。对孩子来说，这是何等贵重而永恒的馈赠，令他一生受用无穷。张曼娟小学堂第3集12片 CD 原价798元，现在只要488元。订购专线02-2366-8368，成品及博客来网络书店热卖中。节目现场，你现在收听的是飞碟联播网飞碟晚餐。我们在今天飞碟晚餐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我们的好朋友艾丽西亚。那么在上一次哦，为大家所提案的东京近郊的这些小旅行之外呢，那在这个2015年年底又带来新的旅行的提案概念，那就是日本东北极上秘境。对于许许多多的旅行者来讲，东北依旧是陌生的所在。那尤其是在整个大地震海啸过后，虽然历经了重建，但是许许多多人对那里还是有许多的这个疑虑哦。那不如今天让艾丽西亚来为大家来解答这些谜团。欢迎艾丽西亚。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艾丽西亚。那在这一次的书写里面呢，为我们走访了东北的6个地方哦，那在这6个地方里面，是什么样的因缘让你第一次踏入日本的东北呢？其实东北应该算是我在日本旅行中比较早去的地方。哦、对，那其实比较早去的那时候，其实原因很简单，其实我还蛮喜欢那种大山大景，对，所以其实我第一次那时候旅行其实是没有什么样的 guidebook， 然后我那时候只是很直接锁定那一种，就是几个大湖，所以我那时候的走法就是走那几个大湖大城，就是很单纯这样子。那其实后来是这几年的一些，刚好我觉得也喜欢，然后也是机缘，所以其实我后来又重新走访很多地方，那包括其实我在2年前其实又重新把那个10年前的那个奥卢莱溪流整个再重新再走回一次，因为其实后来再去的时候大概都是片段性，可是我其实一直觉得很多地方对我来讲其实是只有真的很真实踏在那个土地的感觉，我觉得那个对我来讲，我觉得其实是比较一个真实感觉。那第二个也是其实后来就觉得很喜欢这个地方，是我觉得其实虽然我从蛮年轻的时候我就开始一直在旅行，可是我觉得其实像我是属于那种跟东京人很像，就是速度很快，然后
就是做事又很快，就是快速决定、快速办事，然后快速走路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其实来到东北，因为交通很不方便，然后所以我是突然体会到慢这件事。那也是因为慢这件事情，其实让我才开始在自己在回想自己很多旅行，然后我觉得也是让我整个旅行里面有一些重新体验。所以其实大概这些零零总总都是因为发生在东北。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每次我就会觉得说，其实对我来讲，东北应该是算是对我来讲是一个比较面对自我真实的那种旅行。是，对，所以刚刚也提到，这旅行的时间感跟速度感，就是影响了，就是包括东北给你的感受嘛。可是对于好，如果说以一个类似东京人的性格来说，那只要离开了这个首都圈，基本上他就认为说，哦，已经很乡下了。那东北四国跟中国的三阳三阴地方来比起来的话，你认为他们的乡下到底有什么样的不同呢？其实我觉得应该后来我发现，总而言之应该是，我觉得其实乡下对我这种都市成长的人，其实第一个当然是真的蛮有魅力的。那我觉得东北又在于另外一种层面，是我还记得我第一次要到东北的时候，我的东京朋友就一直跟我说，哦，东北人讲话可能是连我们东京人都常常不一定很听得懂。然后其实说真的，我那时候还开玩笑跟他们讲说，还好啦，反正我日文也不是很好，我觉得都是很不是特别听得懂之下，我觉得我只要应该不会差那么多，对不对？对。不过后来我的确在那次旅行的最后一天，我突然碰到一个非常传统东北人，他讲咕啦咕啦一串，我真的还是发现我一半都听不懂。可是我觉得后来我都觉得，其实这些根本都不是太重要的重点。我觉得如果说你东北，我觉得当东北第一个那时候，我就说我起源是基于它的大山大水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情倒是到现在对我来讲，其实我觉得还是跟比如说你说像中国地方四国，我觉得是不太一样部分。因为我觉得其实像四国很多现在让我很喜欢部分，可能是因为它后来因为一些艺术再造，或者是说它整个城市有再重新翻新。可是东北这个地方是其实从我蛮久以前去的感觉，但我觉得它其实很多城市的更新也是慢慢有一些看得到。可是我发现比如说我每一次到了那个东北，我其实就很喜欢那一种他们的大山，比如说在青森你就看到银幕山跟它整个山脚下的这种樱花。所以其实你知道我在看那个一生一定要当一次傻瓜，我觉得那部片子其实对我来讲我就感觉其实很不一样，因为很多东西我其实对我来讲是觉得蛮熟悉的。是，然后甚至我其实比如说到了那个山形，然后或者岩手，我觉得对我来讲有一些是因为读了一些文学书而去的，那有一些是因为牧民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诗人对他的称赞而去的，那有一些是因为你去了以后跟当地接触，我觉得才发现说，哎，其实这些东西对我来讲，其实包括我觉得我刚刚讲大山里面包括它的四季，其实东北在对我来讲好像我觉得跟其他地方比起来，我觉得它都是一种对我比较壮丽，是，然后我个人也比较喜欢这种风格。对，所以在书里面呢，就讲到这东北呢，这六个不同的县市，它各有它的魅力。那在当然在书的前面的提案里面就提到，去 JR Pass 是非常重要，而且你 JR Pass 也是串联整个旅行概念一个最重要的方式嘛，对不对？因为我觉得这大概是我们外国人的最好的福利。然后我就记得其实我这本书出来的时候刚好就是应那个日本政府观光局的一个演讲去，然后就碰到他们的里面的一个长官这样。那因为他那天其实是透过口译就大家听了一下我讲的内容，后来会后他其实来跟我就是交换名片认识一下，说他就跟我说其实他自己那一场是为了东北的演讲，可是他就跟我说其实他自己都没有什么到过东北。因为对于日本人来讲，其实我觉得不像我们外国人，一张 pass 就这么方便走访这么多地方。然后包括我觉得比如说像我书中有特别提到那个东北山形新干线那个左翼列车，我就觉得那时候其实我当下就觉得我们怎么这么方便，因为我一看到车子出来然后就发现其实这张 pass 也可以使用，我其实就很快去化了位然后去体验。我就先不论那个你说这种体验到底对你来讲是好是坏这件事情，可是我觉得的确就我们一个外国人来讲，我觉得马上去体验这件事情，或者是说新干线一出来我马上其实去搭了一个再用最快的速度去做一个
缓慢的旅行。我觉得这件事情来讲，我就觉得哎，身为一个外国人应该是在这时候觉得非常的好。是，所以如果一般来讲的话，就是如果现在台湾的朋友他有时间，他们去规划这个东北的行程，按照你的书里面的提案来讲的话，他自己要选择多少天数的 JR Pass 是比较合、比较适合的呢？因为其实 JR Pass 在明应该说 JRS Pass 在明年其实有今年开始四月开始就有新的改变措施。那一个部分是因为他把东日本周游券分成东北版的跟新系跟长野版这两种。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它其实也针对明年北海道新干线的通车，2016年三月的那个北海道新干线。对对对，所以它其实在今年部分有另外一个是从北海道坐下来的方式。那其实不管是选用哪几种，因为它在北海道方式是14天之内任选6天，然后东日本是14天之内任选5天。那我觉得其实这个我后来觉得它改成这样子的部分话，虽然比起好像全国有人觉得说，哎，全国还可以搭巴士啊，搭什么什么这些来讲，稍微觉得说他在巴士上面不能利用，但是我觉得他的好处就是对于一个喜欢像东北这样的一个地方，就是比如说你适合到了一个地方，然后待个一两天再离开的，我觉得这一张 pass 是反而比较好用，因为他不用急着说，哎，我好像是走马看花，很像在的一个礼拜之内把这些部分使用完。是，对，所以就话就是如果说一个地方待一两天，然后选择那种任选5天或6天的这样，所以至少最基本的提案里面就是一个礼拜到10天嘛，对对对，对不对？所以在这样些，但在这样的时间规划里面，到底可以玩出什么样不同的这个旅行风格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儿回到节目现场。休息一下，听广告啦。魔镜啊魔镜，谁能帮我轻松大扫除？ Dyson Fluffy 扫除好帮手。 Fluffy 是什么啊？ Fluffy 是 Dyson 最新除尘科技，大小碎屑统统吸干净。现在快拿扫把到参观 3C 换购 Dyson 最新 Full Fluffy 吸尘器，就可现折2000元。到参观 3C 买 DysonFluffy。 我是蔡永康，播报新闻提要。小偷接待龙终于洗刷了多年的冤屈，暴龙史丹的遗骸曝光被陈列示众。嘿，导播暂停，这么重大的新闻现在就带孩子去看，即日起的2月29号在士林科教馆一起勇闯侏罗纪。礼送旺来，飞碟好礼大推荐。新春佳节到亲友家拜年，最重要的伴手礼想好要送什么了吗？其实健康就是最珍贵的礼物哦。现代人生活繁忙，疏于保养健康，常常等到身体状况亮红灯才有所警觉。提醒大家，从体内保养做起才是全方位的养生之道。适度的使用健康食品就是不错的选择，你可以选择中医的十全饮，以养生配方作为基础，是熬夜上班族最佳体力补充品。十全饮将原本不容易处理的汉方四物四君子转换成方便食用的营养饮品，对于身体有温补的功效，女性更可补气养生，很适合给忙碌现代人作为营养补品，帮助你活力一整天，是送礼自用两相宜的选择哦。春节听飞碟，体育帮助您猴年行大运。大家好，我是施文斌。飞碟 Network 空中的梦想家，就爱点你 UFO。 欢迎你回到节目现场，你现在收听的是飞碟联播网飞碟晚餐。我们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位旅行者艾丽西亚，在今年带来的新书《日本东北极上秘境》哦。那么当然在这六个县市里面呢，它每一个城市都有它独特的韵味。那么请艾丽西亚我们介绍一下，在这六个里面呢，刚才有讲到，就是其实你对他们的大山大水有独特的感受，
那有没有特别推荐给读者朋友的呢？其实如果以我自己个人最喜欢应该算是青森县。青森哦，对，因为青森县我觉得它其实一来，其实我喜欢海的城市很明显、那其实如果到过青森的人就会知道，其实从新青森到最热闹的青森市区，其实它其实就是围着港湾而建、对，然后我觉得每次在那个青森港，我就觉得它其实有一个，我觉得这个地方其实它可以延伸去的地方很多，比如说它到了红前，我觉得红前是一个在东北来讲极早西化的一个城市，所以我觉得在那个我其实蛮喜欢这种城市，是因为我觉得它总是会留下一些前人的一个脚印。像我每次去，我都一直大家推荐大家一定要到红前，可能大家想到只有苹果派这件事，就苹果派或者是樱花，就觉得哦，就季节不对。对，可是我都一直很推荐大家去喝他那个凡士咖啡哦。对，因为他那个就是我觉得代表那一段历史，因为他们以前就是在那个天很寒冷的地方，因为士兵其实出就是守卫那个地区，所以他们其实常常都容易水肿。那以前其实咖啡是在那个时代是一个属于非常珍贵的部分，所以他们其实是把那个咖啡豆那种黑豆子直接捣碎以后，然后直接泡水喝，泡水喝当做那种药来治病。是，然后所以现在其实，在红前就是大概只有这个地方可以喝到他们那个凡士咖啡。我每次都要先特别讲，它不是特别好喝，但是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冲泡方式。跟我觉得你在那个过程中，哎，我觉得听他们在帮你讲解那段历史，我就觉得其实这是只有在当地才可以体验到的。然后第二是，其实我也很喜欢在一个就是这种充满咖啡氛围，然后很有自己城市步调的人的这样的一个部分。因为我就说其实红前是我们可能想到都只是哎，好像几个比较著名的像奈良美智他们这样子。对呀、对，那其实我觉得你自己，我最喜欢是骑脚踏车在这个城市里面、因为你会在这个城市里面其实发现到他们有很多很可爱的一些杂货咖啡，然后我就会想着其实那个时代里面，其实不管是东北大家觉得说哎，它是一个什么样的部分，我觉得他们已经在过他们自己的西化的生活方式跟他们自己认为的品味方式。是，那可是回到青森这个地方来讲，我觉得其实青森当然以现代来讲，其实我很喜欢的两座美术馆，石河田美术馆就是这次封面部分，对，跟青森县立美术馆其实都在这边、然后当然我想其实他们各自精彩的部分就是太多了，不过我一直觉得说哎，其实青森我觉得它是一个我们以前只有想到苹果部分，可是事实上它的山木，它的很多在大自然部分其实也都是在日本来讲榜上有名，然后最当然还有因为它靠海，所以它同时海鲜其实也是非常有名。那我就觉得说哎，其实你在一个地方里面同时可以融入很多的，比如说风景也好，是，然后四季的美景也好，然后新的美学概念也好，还有很多旧的，像我就说红前甚至是走武能线的里面，我觉得去发现到它很多那种小城市里面不一定是很热闹、可是他们就是留下一些他们属于自己的文化在里面，我觉得这一点是我很喜欢。是，对，包括我觉得我每次去看他们睡魔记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其实还蛮感动，蛮感动的，对对对。哦，因为我在看就是这艾丽西亚在这次的新书里面，每一个县市会特别挑一位到两位建筑师，还有他的作品来跟他们分享。那当然，建筑师在构思他的提案的时候呢，其实会根据当地的地景文化，然后来设计适合他们的季节变迁。因为日本是很注重季节感的人，对，尤其是建筑的季节感，包括了颜色跟光线哦。那这次选的包括青森县立美术馆，还有青森的国际艺术中心。那这两个其实他们在青森的案子非常的多，对。可是为什么你特别挑这两个案子来跟大家分享了？但我觉得其实那时候就发现到他们一些共同的元素跟差异很大元素，比如说共同元素是我发现他们其实喜欢雪，我们以前觉得哎，青森代表是什么颜色，其实我后来发现他们其实建筑师的认为里面觉得在当地人来讲白色，白色，对，因为雪
对，占了以前真正轻生的一半时间。然后这一点其实就让我觉得说，哎，对，其实我们没有去思考过一个城市代表颜色这件事情。是。然后第二个部分是在于，我觉得其实像石和田美术馆这个地方，我来过很多次，然后我就想说，这个地方其实它真的很乡下，就是我觉得它整个周边都是很乡下。可是我觉得它其实把它的从以前是一个寒村，然后稻米，到后来变成军马场，然后到现在艺术建成这件事情，然后甚至其实我最喜欢就是他那个公园里面每一次一堆小朋友都在里面玩，我就会觉得说，哎，其实对于一个这样子像现在玩在艺术里面的小朋友，他怎么去认识这个除了艺术之外这个城市以前还有什么部分，我觉得其实都要靠这个城市慢慢去累积他们这件事情。然后包括我会去查一下这个城市的历史，也是因为哎，突然从他们那个街上的这种就是装饰品，对，才会觉得很好奇去查马跟他之间关系什么什么跟他关系。那其实我觉得大概有一半是因为这个原因。然后讲到那个青森县立美术馆，哎，其实也是因为我觉得那个建筑其实对第一眼我来讲，其实我没有那么突然觉得那么 surprise， 至少跟石和田美术馆。对。可是我就说，后来当第二次我从那个三文那集，就是他们那个英文时代馆过来以后，然后才发现，哎，这个建筑师的这个巧妙，他把那个五千年的历史，对，用一个现代化的方式，对，来诠释所谓他们的现代美学这件事情。我就觉得说，哎，其实我们有时候在思考说，我们到底也需要一个什么样硬体美术馆，或者说一个美学展馆的部分。我倒是觉得这一点其实给我蛮大的一些对于现在大家在讲城市行销这件事的启发。然后再讲刚刚那个国际艺术中心，其实它也是，它其实是否一个。我觉得研习生，然后其实我最近又去了一次的时候，刚好碰到台湾的艺术家在面展览，可是因为后来我们其实时间关系没有时间在，因为他本来其实蛮希望就是找我们聊聊，然后跟他这样子，然后刚好他有点事，我们又没有办法等到那个车子。不过那时候其实我就在思考说，这么一个学校型的机构里面，我觉得你有什么样的魅力可以去吸引到，我觉得大家为什么要特别去，对，那不管是演习的或像我们这样子参观的，我觉得他当然是必须要有一些比如说哎，够有知名的建筑师帮他去开这个头，是，然后后面的话我觉得他才是利用他这一片自己打造出来的舞台，对对对，山水，然后甚至是我觉得让不管是景带他们，或者说他们去衬托这个景，或者是因为这样的话去聚集更多人，国际人知道这件事情。那我觉得其实这种东西里面有很多细腻的部分，或许我觉得我们在这旅行的部分自己不一定你会观察到这些，是，但是我会觉得说，哎，其实我们在这个旅行中，我就觉得其实除了这些山水风景之外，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讲蛮有趣的收获可能是在这里。对，所以就透过不同的就每一次不同的时间的旅行，即使同一个地点也可以带给我们不同的感受。那当然在这个青森的旁边边呢有秋田，还有岩手。那如果是你呢，你建议他们往哪边去？我是喜欢，我觉得岩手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但你自己呢？其实如果你以城市这件事，就岩手市，应该说以那个盛冈市这件事情，我觉得我是比较喜欢盛冈市，哦，没错。因为当然，我觉得我还有一大半原因是因为我个人从小就很喜欢宫泽贤治的书，哦。我觉得这个第一个是它整个城市里面，其实它有很多保有这个比较旧氛围。然后第二个是，其实它在沿着川的部分，除了说诗人跟宫泽贤治这个部分之外，其实他有保留蛮多那种过去的染布厂，过去什么的，因为这也是我后来比较去访很多次以后，其实才发现的一条老街。是，然后在那老街里面，就是有很多以前职人留下的那种器皿店。哦，对，我觉得这些都是以前我可能刚才第一次第二次去的时候，我可能其实是很忽略的这种部分，然后我才发现，哎，因为我其实最早会去那个地方也是因为它那个丸子面很有名，哦，那个东家，哦，可是后来才发现其实对我来讲东家是反是最没有特别吸引我的，凡是那整条老街留下来的老建筑，然后甚至是因为老建筑里面去找一下他们的源头，然后这个部分让我很喜欢这个城市，因为你会觉得这城市其实散步真的就很迷人的部分，然后当然我觉得因为岩手县是一个日本好像第二大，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它移动起来也相对比较不方便。对，可是我觉得其实岩手，比如说，不管我自己到过的几个
新干线的位置，是或者是说，哎，在坐深山进去来讲，我觉得可能是它对我来讲其实是丰富的，它那种丰富是含包括又人文。又大气，对，然后又有那种，甚至我觉得那个后来那个小孩女这个出来以后，我也觉得其实还我说的，我觉得那是一个后来为了复兴而做的商业部分，可是我还是觉得其实它本身是一个有趣的事情。是，对，因为我第一次去岩手县的时候去爬岩木山，对，因为到圣冈哪里你都会看到那座山，对对对，然后才后来说，因为我在十周年前的时候，我第一次到这里，其实那是为了爬百名山，嗯嗯，所以我就。这些那些山哦，就是我第一次到圣冈时说，哦，这个山看起来很大，但爬起来其实也还好，哦，但是它就是一个非常迷人的，像富士山或者说像茨城的这个茨城山一样，就到哪里都可以看见。那它就变成一个守护孩子的母亲，哦，那也在这样子的这个羽翼之下呢，你可以看到圣冈的人哦，岩手县的人，他们是全日本最守交通规矩的人。哦，是。如果你去那个岩手或圣冈的时候，你可能就是大家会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只有在这个城市的人过马路会跟司机敬礼，嗯哼，其他的城市不会有哦。嗯，然后后来如果后来跟当地朋友，他们说你们为什么你爸爸妈妈没有讲这件事，我就很讶异。他说只有在圣冈在岩手县的人会做这些，做跟过马路会跟司机谢谢。所以后来呢，这个就是根据他们自己的统计，岩手县是日本交通事故发生率最低的地方。这是我学到，哦，所以有时候我就发现下次去呢可以看到不一样的这个日本。那至于还有哪些故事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休息一下听广告啦。芙比魔镜啊魔镜，谁能帮我轻松大扫除？Dyson Fluffy 扫除好帮手。Fluffy 是什么啊？ Fluffy 是 Dyson 最新除尘科技，大小碎屑统统吸干净。现在快拿扫把到灿坤 3C 换购 Dyson 最新 Bow Fluffy 吸尘器，就可现折2000元。到灿坤 3C 买 Dyson。Fluffy 会动的伊藤润二恐怖漫画大展在华山锅炉室，即日起到2月7号，平日入场即可抽暗黑好礼，高达1/5的中奖几率。快上网搜寻伊藤润二，农历春节加码开放到晚上9点。开车的时候有 Airwave 在手，随时随地让你觉醒一下。总有那么一次表演，让我们觉得活着真好。Alive 系列演唱会，图腾、小雨、IO、灭火器、1976、Hush、Mazka， 邀您一起用音乐取暖，以感动加温。详情请上 KKTix 售票系统。IMC Live Group 精彩呈现。Fluffy， 魔镜啊魔镜，谁能帮我轻松大扫除？Dyson Fluffy 扫除好帮手。Fluffy 是什么啊？ Fluffy 是 Dyson 最新除尘科技，大小碎屑统统吸干净。现在快拿扫把到灿坤 3C 换购 Dyson 最新 Bow Fluffy 吸尘器，就可现折2000元。到灿坤 3C 买 Dyson。Fluffy。我是黄丽冰，本周日上午10点将邀请前礼宾司司长朱一凤大使与您分享如何成为人人都喜欢的好邻居，请准时收听《理当如此》。大家好，我们是台湾国乐团。欢迎你回到节目现场，你现在收听的是飞碟联播网飞碟晚餐。我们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来宾是旅行者艾丽西亚，带来这本新书《日本东北极上秘境》。那么我们在刚才的前两段呢，只讲了2个县哦，那其实还有4个县，我们可以在最后面的10分钟把它塞进去，或者呢，我们请艾丽西亚跟我们聊一聊。其实在对于日本东它的整个大地特色来讲，对于旅行者最大的魅力来自于温泉。嗯，你喜欢他那边的温泉吗？
其实我算很喜欢耶，因为我觉得说真的，我反正在台湾这种我比较少去，然后我很喜欢是就是在他们那一种，特别是很深山，很深山的哪一个？我个人真的很喜欢。其实我觉得像我自己，如果以推荐这件事情，我一直蛮常推荐大家会去住山形。山形，但因为山形，我觉得他后来的他的文泉王国这个名号不是真的不是虚假，不是浪得虚名的，他几乎是每一个到。丁这个部分都会有一个温泉乡，然后第二个是我觉得如果就很实际面这件事情来讲，我就说其实在温泉饭店选择第一个 我一定要喜欢有户外的，有户外的，对，然后最好那个饭店最好有大景、哦、对，那我相对之下我就发现其实山形的这边的很多光是沿着新干线，因为它新干线有十站是全日本最多的、哦、它既有很多站就已经几乎都是温泉乡所在，像天童，然后像上天温泉，然后像那个赤汤，是都是，而且他们这些其实饭店都不会离太远，药子也都有接送的，然后这几个也很多都是那种在日本排行里面很前面，就是我觉得他们的那个 omotenashi 就是讲的不是说只是服务很好，还有整个对待礼仪之道，所以我觉得其实第一个在温泉来讲，我其实很推荐大家去住，就是 CP 值很高、嗯、然后当然我其实除了这些，我自己最喜欢应该算是那个银山温泉。银山温泉，对，尤其这个季节，我朋友其实才刚刚去回来，因为银山温泉我自己也去了蛮多次，然后不同季节、嗯、不过我特别喜欢它冬天。冬天，对，因为其实当我觉得反倒是阿信这件事对我的影响比较小，比较小一点看过，对，但是我很喜欢这种在基于在大正昭和年代的老建筑、嗯、然后我就是觉得哎，跟他那个老建筑还有那个城市，因为他只有十三间旅馆，对对，然后在就是整个到了城市，因为我就是很喜欢冬天，就是因为他有个那个很大的足汤，然后跟两个外就是公共汤，是你就会觉得即便再冷，整个城市好像因为那个足汤关系就是让你觉得其实暖烘烘的、嗯、所以我觉得这边其实算是我自己还蛮喜欢的一区，是，然后当我觉得岩手或者是青森的温泉，其实像我自己如果以单以那个温泉乡来讲，我最喜欢那个青森古墓温泉、哦、而且青森的古墓温泉后来不是被兴业集团买了，对，可是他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其实他还没被买，所以我那时候其实在去的时候，我那时候一直觉得很奇怪，就整个就地理位置还有我去过对那个泉质特别有印象，后来其实我有跟我再去住青森屋的时候，我有去跟当地他们确认过，然后因为古墓温泉里面其实它泡起来就是真的有一种滑滑感觉，难怪我想说哎，我去的时候他刚好是被入选那个日本第一名，因为他已经连续十年都是一直第一、嗯、后来他才不参加那个排名，然后其他的像你说我觉得他们的比较靠日本海那边，我觉得我不知道，我总觉得那个有一种沧桑感，但是我特别喜欢他们一种面对大海大海类型的，对，就是我觉得山形的话它大部分比较它温泉乡比较集中在面对藏王山的这一侧，是，可是我觉得青森它其实选择就很多，它青森另外一侧就是除了在山林里面之外，它其实面对日本海也不错、嗯、然后我也很喜欢在那个奥卢赖，奥卢赖，对，上去它我们大部分都会从烧山开始作为 ending 这样子一路走，可是我最喜欢是它前一站鸟温泉那一站，鸟温泉，对，那这一站其实之前很少人去，然后鸟温泉这个山林步道我就个人就很喜欢，我的书的封底其实就是用这一张、哦、对，然后它的那个温泉其实这次因为来不及就是没有版面写在书里面，它那个的千年汤泉其实就在它自己本身的那个池子里面、嗯、就它涌出来就是那个千年汤泉，我就觉得其实我对于那种千年古老的不管是像藏王是或者是像鸟温泉这一种，对，本身其实除了一种我就会有一种感恩还有一种那种我觉得崇敬之心，是，对，然后也会觉得说哎，这种古汤其实留到现在来讲我觉得我不知道，哎，我觉得其实蛮迷人的、嗯、对，除了大正跟或者是江户风情的这些古汤之外，但有一些旅客哦，他会喜欢热闹的，嗯，然后就是他有现代气息、嗯、甚至带有都会感的这种温泉街、嗯、那如果是你的话会推荐他到东北的哪里呢？其实以因为在
东北来讲，其实我觉得比较好的稻粉其实还是以米汤还是以米汤为 主、嗯、对，然后你说市区或者说比较近郊市区其实大概都还是有，可是我刚刚讲的这些山形的这个部分其实它大概就是以都比较现代感、哦、它已经有现代感，对，所以我才会觉得其实就我推荐上面我会比较鼓励比如刚来等级大概都以这条的为主，对，是因为我觉得那个对，或者是甚至我刚刚讲的比如说在奥路来的几街，因为他们都是还是比较现代感，对对，然后可能我觉得对大家来讲就是又我觉得他们东北汤跟外面很不一样，是他们本身都已经把景包括在里面，把景包括在里面，对，所以我都说哎，其实你说赏枫，我说饭店其实本身可能就是最好那个瞭望藏王、嗯、然后赏奥如来枫叶，是我觉得其实最好的地方。但是如果说在这个季节台湾的旅客除了泡温泉之外他们也想看雪景、嗯、那么在这几年呢包括了这个山形，然后就极力跟这个台湾这个来观光放送的，就是在藏王这个地区。对对。那这个地区的话，到底台湾的旅客要怎么到？然后到底他要怎么玩？可以看到什么样的东西呢？嗯、其实它真的很方便，因为它其实到了山形站以后，几乎就快解决了。因为它所有到藏王的部分，因为它现在其实是分两个巴士可以上去，然后大概从山形站是。车班比较多一点点的，然后其实他到了直接到了藏王山上面之后，你就是看所有的指标了，因为所有不管是搭缆车去看树冰，或者其实因为我觉得这几年台湾还蛮喜欢到国外滑雪，对呀、啊，我觉得它的滑雪的品质也算是比较好的，因为它的山势算是比较高，然后雪量比较大，嗯、所以它的雪其实比较软。我觉得比较适合那种就是如果你已经到那种老是一直到清景泽那种比较观光型的对就是初学者之外，我觉得其实还蛮建议到藏王去滑雪，对，然后藏王的古汤，不过他那个最大的户外古汤倒是因为冬天雪量太大所以他是关的、哦、可是他其他旁边的那一些温泉饭店就是反正因为我藏王其实我去过三回、嗯、就是后来才发现哇原来冬天是他最热闹的时间，冬天他最热闹，对，因为夏天去其实人很少很少、嗯、对，然后反是冬天滑雪客而且蛮多国外的滑雪客都特别喜欢、嗯、那当然其实还有不滑雪的人我觉得 去也很适合就是去看树冰，是，对，那因为树冰其实这个算是世界奇景吧，对，因为大概只有在日本这个这样的天后在日本海这一侧，对对 对天后跟它的就是整体状况地理，对对对才可以，那我觉得这也是大概是现在这个季节来讲我觉得是最适合的。但如果旅客去到藏王树冰的话他要住在藏王吗？对，我比较建议住在藏王，是因为它其实这几年都有开那个夜间点灯、啊、对，然后第二个是其实你因为它巴士虽然到市区不远，可是我觉得藏王难得就是它的温泉是个千年汤，对，所以我真的很建议大家就是体会那种日本的真正一破二十的这种文化，是里面就是包括我觉得泡汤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还有它的那个餐饮，嗯，对，那我觉得这些部分话其实在当地就有很多饭店可以订，是，但如果跳脱了藏王的树冰之外还有哪些地方你认为是赏雪然后能够闲适的放松心情是个好地方呢？应该是说大概这个季节去大概哪里都可以都是雪，哪里都可以，当然我觉得其实以他们来讲雪季我觉得今年比较一个特别是我们知道那个青森是最早发展那个稻田艺术的、嗯、那他们今年是第一次办了那个冬季的稻田艺术、哦、对，我刚好昨天才从一个住在青森的一个女匠朋友对面看到的，他们今年第一次做就是把雪当作画布，然后他们不是之前会种那个不同水、不同颜色水稻来拼成一个图、嗯、那他们今年就是把这个白雪当作那个画布去上面做画、oh. 然后做成立体有点像沙雕，然后他们有点像是雪雕这样的感觉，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新的方向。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当然我觉得其实在东北秋田或横手这一带都很多的雪灯笼祭典、oh, 雪灯笼祭典，对对对，我觉得其实我自己去过其他地方我觉得也蛮有趣，因为他们其实就会在里面吃拉面，对，然后我觉得还有是我觉得那个本身因为我后来仔细研究才发现那个也是一个技术，对对，去做的很好，而且还做一个很可爱的暖炉在里面，对对 对然后你可以在里面 BBQ 或者是他也会把各式的景其实去做在
那个雪祭的那个场所里面。是，所以我一直常常觉得雪国人总是有一种就是乐天的那种倾向，他们会知道因为这样严寒气候里面，我觉得他们可以发展一个他们自己的观光方式跟让他们自己开心的方式。是，其实之前我在看这个江户时代的铃木木之，他说写的北岳雪谱里面，他就描绘了不同的，就是他们当时东京人对应该说江户人对这些在雪国生活的人到底是什么样子，那不如趁这个季节呢好好的去了解下雪的日本东北。那今天也非常感谢爱丽西亚来现场跟我们分享，谢谢你。谢谢，谢谢各位听众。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呢，欢迎你上 Facebook 飞碟晚餐谢哲青时间上面来留言。